Good morning，我是生病的巧克力。然后我想问一下大家，为什么咳嗽的人就晚上咳嗽，白天却不怎么咳呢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现在真的处于一个非常尴尬的情况，就是我白天咳的话，我都怕被人家抓起来了。昨天晚上基本上就是不间断的在咳难受了，一直没睡好，感觉。我昨天呢已经从松山开车回洛阳了，开车回来的途中呢，就是整个人生病很难受，就是中途打瞌睡，就停路边不敢开了，睡了有1个小时才敢继续出发，挺恐怖的，就整个人特别恍惚的那一种。这感冒吧也有3、4天了，吃了药的也不怎么管用。咦，但这2天好像不流鼻涕了，就咳得厉害了。第1天流鼻涕特别厉害，我不发烧，所以不是现在那个啥也没有那个的症状，就只是咳。好了，巧皮猫现在起床了。然后昨天晚上住的这里呢是洛阳的一个城市驿站，附近是一个公园，这边是10块钱1晚上收费的，但在这角落它有一个驿站，非常非常方便，就是有开水、洗手间，还有就是有一个小书免费的，你刷身份证就可以进去看，随便坐着看多久的书都行。然后这边还有一条跑道，先打点水，弄点吃的，过后把药吃了。这边呢就是这个驿站，对面就是免费的书吧，特别大那个书吧。这里是茶水间，接开水的地方，那边还有一个超市。好吧，这个驿站它只允许小杯子接，然后我的大水壶呢是接不了的。其实它也只是大号的杯子而已啊，但这边大叔呢不让我接，我就只有想办法接一杯。大叔，这边是谁规定的水壶不让接呀？哪里呀？只允许杯子接，然后因为我刚刚没进来，所以没看到。本来我的身体素质呢是非常非常好的，1年也难得生1次病，但这一次好像有点猛，希望明天就能赶紧的好吧，主要是别咳了。好吧，走了。